台湾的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互相来探讨几句甲猴有牵连的俗语话。头一句咱来讲内山猴。啥叫内山猴？这个资料你倒找。国情爱去看日本时代专家所编的《台湾风俗志》这本册，内山猴咧记载啥？咱甲想一个真。有当着人用猴来描写甲形容，本来就咧表达讲比较人低一坎迄种的作为。比如讲国情今日若西装调一个较青咧，知己的好朋友就讲国情你今日猴穿衫变人。有当着咱咧学老一个人，咱颠倒会甲倒边讲，你唔正猴，功夫阁袂歹，真正猴。所以内山猴咧讲啥？就是讲这个人对内山出来。唔捌见过世事，唔捌看过大场面。我来讲这个话，狗会来抗议，若会来抗议。第二句还佫较凄惨。第二句讲我这老狗分洞簫，我那记载伫咧台湾风俗志内底，这咧表达啥？什么款的动作？朋友，你目睭开起来，小甲想一下。什么款的形容？这老狗分洞簫，来，你听我读一拍四句联，讲鸦片若是来食条，亲像老狗分洞簫，田园某囝食了了。一日无食挡袂牢若安尼有影？有影吼，目睭安尼微微，是去分吹讲长长，安尼伫咧句。古早清朝时代、日本时代食鸦片，迄款的样相，人咧屁想，就讲我这老狗分洞簫嘛。真正迄若狗听到会来抗议呢？若要抗议，第三句搁较赞落。同款台湾风俗志内底记载6字的，讲我这有前地无后绕。咱知影高山虽然讲4支脚，毋过顶头前迄2支，袂输敢若人的手来讲有做前地。做工课若有前地无后了，这毋是咧讲狗，是在咧形容人，就是讲即个人敢若顾前地，敢若顾眼前，无咧看后壁。做人就要观前顾后，毋才有后。毋是，偏偏有真侪人是一长腿毋留3尺红。做人即款你就无买送。所以有前地无后了，就是咧描写。各种头拄我伫咧讲，敢若晓看眼前即款人，原来用狗伫咧批评。连小说3句拢日本时代台湾风俗志内底咧记载，用狗做主题，艺术趣味甲你互相探讨台湾民间的俗语话啦。